森林里，一头逍遥自在的台湾黑熊，多次取食黑熊妈妈陷阱里的饵料，却从来没有触动过陷阱，让黄老师和他的黑熊研究团队又好气又无奈。这里已进入有熊国的领地。那是2000年的夏天，一个叫做多美丽的地方，人熊斗智，棋逢敌手，僵持了2个多月。多美丽的聪明熊依旧逍遥山林。事隔10多年，研究团队再度回到多美丽。金色秋阳暖暖地照射在将近100年历史的石板墙上，住在所的石砌薄坎高大规整，和2000年黄老师捕捉细放研究的时候没有两样，勾起他和聪明熊斗智的种种回忆。遗址里的塑胶桶有熊留下的痕迹，显示多美丽聪明熊很可能还在这个抓不到熊的地方流连不去。这不是《白鲸记》里船长和大白鲸的斗智斗力，而是研究者和研究对象之间的相知相惜。多美丽啊！台湾的山林和徜徉在山林里的神秘巨兽。这个，你能看到？我们以前是走独木桥，独木桥就是大概2公尺宽，那上面木头都烂掉了，所以我们过去的时候还会担心那个木头会断掉。唯一是用爬的是它上面结霜，它上面那是结霜，我真的就是重用爬的。那其他情况就是走的时候就会轻轻绑掉。那现在用这样子就，地方走起来就很安全，我可以做这样子。好了，走了。一路走来，黄美秀老师总是把握机会，和同行的学生一起讨论雄鸡，指点山林里可能成为黑熊食物的果实，也不忘聊聊当年跑野外的甘苦。尤其这一座接着一座的吊桥，每一座当年都惊险万状。除了知识和经验的传递，言谈中似乎还在告诉同行的学生，现在的环境比过去好，同学们别怕苦，台湾黑熊需要你们。差不多每一位做野外调查研究的学者都有后继无人的担忧。当黄老师出书描述他捕捉细放黑熊的心情，还有圈内的研究者提醒他，写太多野外生活的艰辛会吓跑有兴趣做生态研究的年轻人。事实上，辛苦危险只是台湾基础生态研究面临的一部分难题。如果没有使命感和热情，研究之路将无以为继。多美丽的住宅所啊，还有多美丽的道路啊！看到这么高，用这个页岩啊、板岩把它这样叠砌起来的非常漂亮的这个一面墙哦，就知道多美丽住宅所到了啊。那其实我们讲多美丽，真正的应该是13里住宅所，因为它呢是日文的发音哦 ，tomiri 就是13里的意思。那它13里是以玉里出发到这个住宅所，大概是13里，就是13日里，日本人当时的距离单位哦。那以现在的距离来讲，差不多就是51公里多，所以从那边走过来有差不多51公里多，也蛮远的。但这个住宅所最大特色就是我们看到整个石头砌起来这种坡坎，这个墙面很长啊，一路从这边延伸到大门。这边可以看它的砌石哦，交叉，所谓人字砌叠起来的2公尺多，接近3公尺，非常的扎实，感觉好像一个很坚固的堡垒一样，到现在还保持非常的完好，都没什么崩塌。那只有大门那边有些脱落，那它上面不止一层哦，整个住宅所范围还蛮大的。那这个住宅所在八通关古道来讲，它是比较后期才盖的，就是古道整个完工后才增设的一个住宅所。它主要是加强2个住宅所之间的警力，因为在当时有一位原住民的警手被杀害，因为这样的事件，后来才在鲁伦还有另外一个住宅所中间呢盖了这个多美丽住宅所。
它这住宅所前段有一段这个用石头垫高的这个道路啊，看起来非常的清楚，也非常的漂亮。走完多美丽，再来的路况前方，因为绕过鲁伦那边有一个大封闭哦，整个摊方的，在过去还有一个哈哈比封闭哦，所以那段古道几乎现在都是中断了。所以过多美丽以后，慢慢就要开始今天最辛苦的一段，那个大高绕，它整个翻越人脉再下去才会到大分。所以我们欣赏一下这美丽的住宅所，就要接受今天最辛苦的挑战。走古道最难预期的就是道路崩塌，高绕低切，完全不知道底线在哪。MIT 台湾志不但走过古道，还睡过古道，就是因为坍方之后道路的不可预测。不过今天这段最辛苦的路，却因为某种原因走起来没有想象中困难。上路之前，我们仔细端详了多美丽住宅所遗址。住宅所有着2层驳坎，但平台面积不小。尤其难得的是，页岩堆砌的驳坎、矮墙以及一座木炭窑都保存得相当完整。当年驻守有巡查4名，警守7名。从旧照片中还可以看见住宅所竟有喷水池1座，木造屋舍整洁宽敞。人员在庭院中闲坐，神态轻松。院中蹲伏着一只小狗，不知道是宠物还是警犬，同样轻松自在。也许是多美丽的驳坎围墙特别让人有安全感，才会出现这么充满居家气息的画面。对研究黑熊的黄老师来说，多美丽也是一个充满回忆的地方。这个住宅所是沿途最漂亮的住宅所，然后驳坎非常非常的清楚，总之其实就是最漂亮的，那也是我最喜欢的一段。尤其走到这边，其实在翻过多美丽林线，其实就是大分了，所以其实有那种近乡情怯的感觉。除了美之外，这边还有一只流连忘返的大熊，因为在驳坎旁边，沿着墙壁旁就会有很大的熊脚印，很大的熊脚印。后来我才知道，其实有些熊会走固定的路线，然后它的脚印会，它在下次再走的时候会固定把它的脚套在那个上次走的那个留下来的脚印上，所以就变成一个窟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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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非常有趣。所以在早期，其实这个地方是可以看到这种熊持续一直在这边走，留下了一个很明显的脚印，可见这个地方有熊。所以我们在有一年就在这个地方摆陷阱，然后其实就在前面而已，因为那个时候这边对外封锁，所以陷阱就摆在前面而已。然后其实从来没有在这个地方抓住那只大熊，从来没有。但是耳朵一直有被吃掉，它的聪明程度，然后其实是一般人没有办法想象的。刚开始它其实就是从正门进去吃耳。然后耳就被吃掉，弹簧就弹起来抓不到。那接下来我们就在旁边再摆一个陷阱，然后前面还是被吃掉，前面被吃掉没打紧，它接下来从后面来吃耳。所以总之在这个地方其实知道有熊，可是一直没办法抓到。所以这个地方对我来讲，其实有很特别的意义。这样子一直有熊，然后美丽的住宅所，可是一直没办法抓到那只大熊。所以你得来这边住过？我们时常住在这边，那时候其实都还没有爆癌这些山屋，甚至大分山屋也没有，所以这个地方其实时常是我们住宿的地点，不管是进去还是出，这常是住宿的地点，所以我们就搭一个简单的雨布。那比较糟糕的是，我印象不好，就是这个地方都有蚂蟥。那无线电追踪的时候，有时候也会睡到这边来，熊会跑到这边来。所以多美丽这边其实到后来，其实有一次比利时台风也在，差点发生山难的时候，下山的时候，在前面的地方抓到一只熊，所以我们把它取名叫比利时。所以其实沿途每个地方都有故事，只不过就是惨烈啦或者愉悦的状况不太一样。像绿住宅所，其实就是那时候工人在那边扎营，然后我会进进出出，就在那边睡觉吃他们的东西。新康住宅所是那时候抓熊也会住在那边也有工人的营地。然后停机坪是无线电追踪跟大台风比利时的时候抓到的一只熊。
几年前，黄老师的黑熊研究有血泪也有甘美。现在回头看，那些血泪都成了精彩的回忆。2000年6月，为了那头流连忘返的聪明熊，当时的团队在多美丽待了2个多月。一无所获的沮丧，食物紧张，生活条件恶劣，种种压力造成一行人小冲突不断，大家都不好受。最后，黄老师决定全队移动到大分，搬新陷阱来对付聪明熊。多亏了这个决定，比利斯台风来袭，团队恰好在相对安全的大分。而台风过后，也才幸运地捕捉到黑熊比利斯。只是多美丽聪明熊，至今仍是一头逍遥熊，谁也没见过它的真面目。相隔10多年，黄老师重回旧地，不知道还想不想和那位难缠的对手再较量一次。老师看到这帐篷应该很有感触哈。我们以前其实包含现在，要是没有山屋的话，其实我们在野外扎营的地点或者扎营的方式就是一张雨布，像这样子。那所以其实台湾的野外研究，其实某种程度其实还蛮困难的。有什么发现吗？这个是熊的咬痕，我们时常在有营地的地方也会东找找西找找，因为有时候熊对于人留下来的一些气味，其实也会很好奇。那比如说像最常见的就是一些装汽油的桶子，那其实熊不吃汽油，但是因为有味道，对它来讲是很特别的味道，所以它就会去咬它来，我想就是好奇，它不是要吃汽油。那所以就会在上面留下一个很大的门牙哈，这个其实是它的犬齿，不是门牙，犬齿的痕迹，大小大概有0.5公分这么宽，没有台湾没有其他食肉目动物牙齿这么大，人也没办法，所以你就起码知道熊在这附近。那其实也提醒3克啦，因为熊是好奇宝宝，熊又很爱吃，所以如果你有厨余，请你把它带下山。你不是说买一买就没事，因为熊会去翻。那熊要是吃了厨余之后，它其实就会对于厨余跟人类活动有一些连结。只要有人就有厨余，有厨余就有食物，所以以后山屋就会时常有熊。那这个时候其实对于3克来讲是一种威胁，所以其实我们应该要建立良善的。对野生动物良善的方式，就是除了不喂食之外，其实厨余也应该处理好，反正你就把它吃下去就对了，不然就是把它背下山。食物千万不要留在山屋里面。希望大家帮忙，不要让我们的熊变成垃圾熊。那通常老师捡到这些会怎么处理？如果捡到这些意思，其实就是记下来，说这个地方有熊出没，当做是我们有熊出没的记录。那另外，要是有些情况，我们如果这个某种程度是垃圾，我们就会背下山，那当做解说教育。因为很多小朋友其实也不知道熊长什么样子，或者它的破坏力有多大，我们就会带下山，然后就是给小朋友看，说这是熊的咬痕这样子。对一般人来讲，其实算是蛮新鲜的。这是2014年秋天的影像，不到2年，2016年7月，林务单位决定暂时封闭台东的向阳山屋，同时号召山友将厨余清理干净。原因是2016年才过一半，已经有10次目击黑熊事件，而且目击地点多数是在人类活动频繁的山屋和步道周边。看来台湾黑熊还没脱离濒危的命运，就已经有成为垃圾熊的危机。其实不止熊，登山活动已经造就了不少的垃圾动物，而黑熊毕竟是食肉目动物，人类一旦培养出垃圾熊，对人对熊的安全影响都严重得多。离开住宅所，经过一座战死者之碑，纪念的是1920年新康住宅所一位被袭杀的警手。抗暴者是原住民，受害者也是原住民。
而造成悲剧的侵略者象征性地留下一座石碑，却没有将罹难警手载入台湾警察遗孚录中，古道旁的纪念碑于是格外苍凉。13里住在所，也就是多美丽住在所南方450公尺摊方处，曾有一座田中真作中川藤七战死之地碑，纪念的是1921年13里南方袭击事件的受难者。当时大分13里2个住在所的运输队伍，在这里遭遇抗日原住民开枪袭击，田中跟中川死亡。事件过后，日方出动军警诱捕屠杀原住民，沿途焚屋烧粮，破坏田地，没收枪支，造成23位原住民罹难。这个是熊磨的痕迹。之前我们在这个地方有找到几根熊毛。那这边刚刚有时候也会找到山枪的毛，所以也不是只有熊会磨而已。那熊就会站起来，它通常抓痒就是靠背，通常是靠背部，因为它抓不到背部，所以就会在这边磨蹭，对，抓痒。啊，有没有其他的意义很难讲，因为在欧洲的棕熊，它会磨蹭它的背部来宣示领域，来宣示领域，告诉其他的熊说这棵树是我的，然后可以做个体之间的沟通。那台湾的熊或者其他 V 字形的熊在亚洲磨背部来宣示地盘的状况比较少见，所以这个纯粹是抓痒呢，还是还有别的意义，我们其实不是很清楚。OK， 好，那我们就走路。这是我目前看到唯一一棵熊会抓痒的树，只有一棵。对，我很少看到，很多就是山猪啦、山羊啦，然后身上滚了很多泥巴，就在这边磨蹭啊。那熊的部分我就比较少看到。有没有闻到我味道？水烧味，这是水路，面积这么大，面积这么大，看角度，应该还有水路的毛。可是这个凹地有可能是什么？这个是水路休息的痕迹，有一种骚味，有没有？有一种骚味。有去那个牧场闻到动物的那种味道。这是水鹿的，然后因为有时候会这是水鹿很常见的一个休息处，常见的休息处会在悬崖或者大树下旁边，然后就跟体型有关系，这么大体型其实就是应该会比较大。它这边有它的脚印，你看。有2个蹄印哦。这边有蹄印这么宽这么长的，其实4公分的，就是很典型的水鹿的脚印。因为它弄出来的那个花地有很大，所以应该是比较大型的动物哈。对，水鹿，真的可以闻到一种骚味，但是也不臭。那因很新鲜，因为味道还很浓，然后这边其实就是都还没有树叶蜘蛛网，然后都还有点湿湿的，所以这个应该是今天，因为味道还很新鲜嘛，所以应该是搞不好是刚刚被我们吓跑掉的也不一定。对，这边蛮多这种水路的痕迹，我们就时常借着这个脚印啊，这个休息处啦，来知道说，这个地方有什么动物，所以有时候。很多山友会说，我去山上什么动物都没看到。其实有时候是我们不知道说一花一世界，其实可以从这些小东西来知道这个地方还有很多住民在这个地方跑来跑去。
对，蛮多动物其实还蛮喜欢来步道的啊，对，跟我们人一因为样。好走。那水路原住民的说辞就是它就是走平坦的路。这个蛮大的。闻一下，看不到水路也要闻一下水路的味道。对，那是我3天没洗澡的味道。哦，是哦，早说嘛。还蛮大的一个窝，一个水路在这边休息，那应该跑掉。如果是阿青村长解说，他应该会摸摸地面，拔草，闻闻气味，然后告诉你水路几分几秒前离开，体重几公斤，年纪多大，有没有忧郁症之类的，唬得大家半信半疑。黄老师风格不同，虽然少了点想象空间，但解说同样精彩，还更有知识性。虽然跑野外辛苦得多，但是来到野生动物活动现场，老师说明方式和现场气氛都和课堂不同，差别就像听 CD 和现场演唱会，激荡出的热情差了有1个筋斗云那么多。经验丰富的黄老师走几步路就会有新发现，未必是黑熊留下的，但只要是这片山林里的蛛丝马迹，总会和熊有关。路旁一地山枇杷排遗，有不少曾被压碎，甚至发了芽，显然是白鼻心造成的。前一堂野外课，黄老师才教过我们怎么样从山枇杷种子的状态判断是黑熊还是白鼻心留下的，马上就有现场实物可以印证。这还真是现学现用的快乐学习。野外研究的辛苦将就，一切都值得了。如果你这时候还质疑山涧水没有煮沸不够卫生，或者衣着配色不佳缺乏时尚感，黄老师肯定会一个熊掌挥过来给你好看。前面路况我们不一样哈。对，接下来前面就是鲁润大崩壁整个就砍掉了，所以我们接下来就要离开最平坦的康庄大道古道，然后接下来从1700直接上切到2100多美丽林线，再从2100秀到西底，大概1100，所以这是我们最不喜欢走的这段路，因为秀这样子，那才可以回到可爱的营地，大概要5个小时左右。真的要5个小时？开始计时。那又加上我们都会玩，我们都会看动物嘛，看植物，边玩然后边照相，然后时常再扣个1个小时，这已经算是很含蓄的1个小时了。那中间还要坐下来吃中餐啊，照个太阳啊，做个日光浴啊，再扣掉半小时。哇，所以这个算是最后一段的一个考验。对，很伤膝盖的考验。对，上了2100还要下到1100，有下那么深呢？你不是也去过一次？以前走过是在摸黑的，以前走的时候是摸黑，所以可能那时候在摸黑之中，我记得也是走蛮远，可是我忘了有下1100那么深了。不过上次摸黑是摸到12点多，我还记得，摸到半夜了。所以我们今天如果这样摸的话，不会，我会督促行程。OK， 我会督促行程。那老师，我们研究团队不太喜欢摸黑。OK， 好，那老师你就多鞭策我们。 Go， 加油啊！好，再摸啊！好。不记得那么久。有哈。有这个差不多。在哪里？路都封掉了，请相信我，我会找路。哦，好，请相信我好吗？好，不要放心。有吗？这边哈。对，我这边。老师在那边走几遍啊？今天第1次。累计起来几遍？外岛好冷的笑话。我刚刚不睡了，其实老师走过60遍了，厉害吧？那这次61。有没有一定要这个搭配你的对话？如果一定，我就都永远不要再这样。老师如果可以回答就回答，不能回答也没关系。
没关系哦，反正就剪掉，对不对？如果可以回答就回答。可是有些问题我不喜欢，可以不回答吗？可以。我希望你不要生气就是了。可以。哦，过来了。来了。Go go go！ 这里是布鲁虎的地板。哎，重来，安静。拍到了。重来。好，重来。好，开始。放上去，保护要小心。黄老师治学严谨，行事认真，和他共事的人很容易就感觉到他求好心切散发出的强烈气场。用白话来说，就是压力很大了。他也曾经用很难搞来自嘲，但是这一趟重返大分，他成了队伍里最会耍宝的成员。尤其这段山路一路说学逗唱，大家都忘了这是最困难的一段。这段大摊方不但古道的路基消失，几座当年的日警驻在所鲁论、哈哈比、雷博斯，以及一座战死之地碑，如今也已经无迹可寻了。鲁论驻在所位于八通关古道东段，多美丽与雷博斯驻在所之间，海拔1710公尺。鲁论是棱线的意思，此处正当新鲜山向北延伸的尾棱上，也是拉库拉库溪和伊霍霍尔溪的分水岭，是一处居高临下的要塞。1922年设置，编制巡查3名，警守6名。越岭道由驻在所下方通过。驻在所南方100公尺处设有一座关夷三郎战死之地碑。由于古道坍方，如今的高绕道路已经不再经过驻在所和战死之地碑。好，加油加油！真的就快到了啦！真的哈？真的啊 OK。落差40。信心大增。加油！然后就看到那个光了哦，看到亮亮的光了。就在那里，转个弯就到了。就是那道光。看到的光就是我们要到的地方。加油加油！好，不嫌哈。看到了。就在那里，就在那里。走20公尺，再加20，就到了。这是老师很像台湾山羊啊。有吗？有。我比较像熊吧。因为路比较熟，走起来会比较快。好。我看到那一道曙光了。看到光就表示快要到最高点了哦。我说了，你不要生气。其实那个最高点之后还有一个比较高的点。真的。那我们就继续加油。但是已经在棱线上了。加油！我们加油！哇，照到阳光了啊！看到光了，好舒服。有吗？你没有感觉吗？秋风徐徐吹来，这就是秋天的味道。有。有吧？漂亮的阳光啊，金色的阳这么光。温暖，又不热，又不晒人。就像妈妈的拥抱一样。有。哎呦，到人线了。有。诗情画意哦，金色的阳光在人线上。哦，到了，多美丽人线！加油！加油！
你接下来即将拥抱阳光。太漂亮了，太美了。好啦，对不起。我想说，你有什么诗词要讲？哇没有，这个没有文学。哇，真的太漂亮！你看那个耀眼的阳光照进来，森林啊，树上挂的苔藓特别的亮啊。哇，老师虽然很累，可是有时候会有这种意外的美景。没有，每次上山其实哪怕是一个点，你每次上来不同的时间、不同的季节、不同的光线，其实都会有不同的景致。哎呀，你看这么多熊呢，可见这个地方非常的湿。不过这个是熊非常喜欢的栖息地，熊也很喜欢这里，因为我们每次上来，几乎每一次都会发现一些新的熊的痕迹，不管是爪痕啊、脚印啊。很多人都会问说，遇到熊怎么办？熊其实会追人。然后我其实没有要吓你，但是我现在就告诉你发生在这里的故事。那我们再请那个麦导再穿插真正的调查资料，200个案例的调查资料。熊其实大部分遇到人其实都跑掉，好，那其实更多的机会是你还没发现它其实就发现你了，因为它的嗅觉非常好，可以甚至闻到几公里这么远，所以并没有想象中的这么惊恐。所以其实大家不要害怕。但是其实也不是说熊不会有威胁性，因为是食肉目动物，所以我觉得也应该要认识它，但是不用到害怕跟恐惧，或者莫名其妙的这个陷入所谓的这个恐慌之中。那有一次我们的助理就两个人，那就要下山，那都被重装，那其实走路时常因为都重装嘛，那就又加上做哺乳动物，时常会看地上脚印。那他们接下来走到大概前面大概15公尺的地方，那接下来就听到吼的声音，就从这个小林线的地方就冲下来。那接下来就冲向他们，一回头，其实那个吼的声音，那当然不是像那种布农族的吼了，而是就是这种声音，那其实就是一只熊，就朝他们跑过来，所以其实就是一回神，其实就是熊。那其实很多人都会问说，遇到熊要怎么办？其实看现场。那所以你这个时候你在问怎么办，其实你遇到熊朝你跑过来，其实大概就是本能反应，其实就是跑。所以我们的助理当然也是跑一跑，其实再回头有一个其实还因为重装，有一个还跌倒，所以其实是有点像忍者龟这样子，然后其实是倒在就是不小心跌倒，然后其实那熊就从他那边就是跑过去。然后去追另外一个人，可是当后面那个人一回头，其实熊就不见了。就是说熊追人，然后其实都没有刻意要对你怎样。那我们目前有调查台湾黑熊有200起以上的案例，就是熊遇到人的状况。其实真正熊有威胁人的 case， 其实只有4起。我们都说熊会攻击人，然后这种熊追人的情况其实都不叫攻击，我们都认为这是威吓。为什么熊会追人？其实很多情况是不期而遇，因为在这个转弯的地方，熊可能也不知道你出现，取决于你是在上风处还是下风处。所以当不期而遇的时候，熊也被你吓到，人也被熊吓到。那这个时候熊被你吓到，如果那个距离太近了，它就会把你吓跑，把你吓跑。等到你跑掉了之后，他觉得没有威胁性了，他其实也赶紧想，我马上来拴。所以我为什么这么说？因为熊的速度1个小时可以30-40公里，相当于小摩托车的速度，它要追上你是很简单的事情。况且其实只有一条路。那可是在这4个案例里面，熊追人的情况，其实人都是跑，人都是跑，可是一回头，其实熊就不见了。所以就是说，熊追人追到一半就转弯跑掉了。那所以其实我觉得我很想说的是，我们不会说熊不会攻击人。那台湾黑熊但是我也必须说，不同的熊有不同的习惯，
就如同我们台湾话说“一款米起霸有狼想快”，那台湾黑熊，那一个地方的动物有什么样的习性，其实是跟那个地方的环境、跟其他人类或者其他动物的互动有关。在台湾，只要遇到人，在早期其实就是死路一条啊。所以你如果太逞凶斗狠，其实你不会有好下场，都是死路一条。所以这些逞凶斗狠的熊，其实都没有办法把它的基因传给它的下一代。所以后来的熊其实就慢慢的，包含可能会有一些学习，其实会渐渐的避开人类。这是台湾黑熊为什么比较怕人的原因。那所以，我们如果在这时候又在那边自己用刻板印象，用国外的熊，什么遇到熊要爬树跟装鼠来诠释台湾的黑熊，那真的其实是蛮瞎的，因为台湾的黑熊其实不是这个样子。所以我不太清楚我有没有交代得很清楚，台湾黑熊的生态习性其实是我只想讲啦。以后会怎样不清楚。现在的台湾黑熊，我们的经验是，它怕人比人怕它还怕，所以其实不用太担心这个地方有熊。那当然你也不要太拱大不怕熊，因为连我是研究熊的，其实我也怕熊，因为熊其实不太按牌理出牌，所以我们其实就怀着戒慎惶恐的心到山上来研究黑熊。但是也稍微知道说熊的生态习性，所以我们也不太怕熊，但是我们也某种程度也尊敬熊，也适当跟它保持距离，这样子我也可以观察它，然后我也可以适当的知道说它其实也是有野兽，那我跟它保持距离，以测安全。如果大家都这样子，就不会有什么人喂猴子，猴子咬人，人再来骂猴子泼猴这种情况了，不是吗？哦，我还蛮会扯的，对不起。金色的，像妈妈怀抱一样的阳光下，黑熊妈妈讲话简直是不打标点符号，一口气把黑熊习性、人熊关系说得清清楚楚。大家眼前出现的是卓别林式的快转画面。人怎么遇到熊？一个人怎么样四仰八叉的跌倒？另一个人惊恐地往前跑，一回头熊不见了，接着泼猴出来乱一阵，画面就跳回老师的面孔。这堂课实在是太有趣，也太有戏了。课上完，趁着暖暖的阳光还在，一行人继续赶路。麦哥对这段路一直有种莫名的疑惑，看着太阳角度越来越低，他才恍然大悟。原来当年踏查八通关古道，过多美丽住在所没多久就开始摸黑，直到深夜12点才抵达大分。这段高绕路就像被绑架的时候眼睛蒙着黑布，没留下一丁点印象。话虽然如此，将来有机会重返此地，脑子里浮现的应该是金色阳光和黄美秀老师的说学逗唱吧。哈哈比住在所位于拉库拉库溪右岸溪谷。哈哈比是布农语，意思是棱背的谷地，海拔约1430公尺。1920年设置，编制巡查2名，警守4名。哈哈比与鲁论住在所间，有一座田中金兵卫等战死之地碑，纪念到大分赴任的巡查田中金兵卫及家眷警守等5人。是我声音变小了吗？不然就是现在去抓黑熊了，不在家。好了，反正我们时常到这边之后，就会通知下面的，让他们知道说我们到了。如果有不同人马或者补给的时候，听得到哦。是因为我在城市待太久了，所以那个力道不够。老师快回第2个家了哈。哦，我每次看到这里就像要回家了。你们有这种感觉吗？应该比较深。
只要从那个零线下来，要转过来的时候，就知道说要到家了，感觉就已经回到不同的地方了。这边要进来太难了。有，听到老师啊对着大分呼喊的空谷回音啊，这个声音响彻这个整个山谷啊。那我们刚刚一路陡下，非常陡，那有些路啊也都瘫掉了，不是很好走。大分令人怀念的地方啊，现在已经5点半了。啊，走了！一路陡下。很好走。慢慢要天黑了。对，等一下可能就用头灯了，大家小心。大家头灯都准备好，待会应该要摸黑了，小心走。路不是往上，等我一下。等我一下，路不是往上，都是路。看得到路吗？我们已经从这个很陡量切到溪谷，然后又上来，然后又下来。那现在下来这个地方是比较平缓的地方，但因为长了很多蕨类啊，所以路不好找，在晚上，所以需要找一下路。对不起，我们在找路。我们不是要他们在那边找路，可是感觉像有一条，可是没有看到布条。有吗？有看到布条吗？我们看来了。不见的话，我是的。对不对？然后往上，然后往右。好，有小高了，对了。好，我们相信布农族的。那个黑树已经恢复意识了。嘿，有吗？有。有吗？有，还是清醒了。对的，这条往上吗？对，这边。老师说是这边没错。要往下找那个古道。难道我们走古道都要演这一出的吗？台湾黑熊是熊科熊属亚洲黑熊的7个亚种之一，台湾特有，体型粗壮，鼻吻部和狗相似，又被称为狗熊，体长120到180公分，全身背负粗糙而富有光泽的黑色毛发，胸前有一道黄白色的 V 型或新月形斑纹，又名月熊。嗅觉和听觉灵敏，会游泳、善爬树，奔跑可达时速30到45公里。目前已列入台湾濒危动物以及世界自然保育联盟红皮书，有灭绝的危机。快下古道了。对啊，路在下面，对。加油，快到古道了！加油！好，古道，我们又来了。来了。星星啊，30秒。有吗？有30秒就到古道了。有。好，
黄老师近乡情怯，都快到家门口了才在迷路。回家60多次，只迷路这一次，也算是合理范围内的失常。大分，日据八通关古道上的重要据点。自从黄老师做黑熊研究之后，成了有熊国的国都，也是台湾黑熊重新活跃山林的希望。阔别多年，有熊国的势力范围、社会形态和熊口数量如何，我们又该怎么样调整人熊关系，都将在新的捕捉细放研究后逐渐明朗。夜晚的森林，我们仿佛感觉到黑熊正皱皱鼻子，纷纷仰起头来，在空气中找到那股既温柔又倔强，属于黑熊妈妈独有的气味。